3月开门红，完美命中，大家可以先不用骂我了。A 股下周的剧本我已经拿到了，下周有个方向将重现去年华为系集体大涨的场景，新的风口已经出现。看完这个视频你也能起飞，不信的话可以点个关注，下周我们继续来验证。先简单回顾一下，昨天我说3月必定是开门红，而且是震荡向上，不会大涨也不会大跌。大家再看看今天大盘的走势，是不是红的？是不是震荡向上的？是不是没大涨也没大跌？所以我说完美命中应该不过分吧。本期视频我还是会做出大胆推测，下周有个方向将成为市场上最靓的仔。今天大盘几度波动，一波三折，在北向大举流出53亿的重大压力下，还是坚强扛住了，最终还是走出了我所说的震荡向上的走势。资金的风格整体来说更偏向于逻辑大票，文章中提到的曙光系今天也得到了市场的积极反馈。不过就在资金的目光全部聚焦在曙光系的时候，有一个处在爆发前夜的方向正在悄然酝酿。下周如果得到市场认可，走出一波跟去年华为系类似的行情也不是没有可能。这个方向就是 AI 手机。一方面国外有消息催化，苹果公司宣布放弃汽车专研手机，再结合美国人工智能领域的顶尖技术，苹果研发出 AI 手机，那么带动国内相关公司的炒作也是自然而然的事。虽然消息刚刚出来，但是短线玩法炒的就是预期。二个，华为新款 P70 手机将于3月份下旬发布。至于新手机包含了哪些新的先进技术，目前还没有人知道。但是从今天的盘面来看，消费电子又被拎出来炒了一波，直接炒到了板块涨幅第2，说明资金对这个事情大都还是秉持着一个看好的态度。那么有利好预期就有炒作动力，有炒作动力就有上涨空间，所以下周它不涨谁涨？